也祝大家平安。令咱吟唱这首圣歌队献的诗歌，真感动。因为咱信的这个上帝，伊是咱的救主。感谢咱的爸，咱的上帝，因为伊是咱所信、所倚靠，咱就大大有盼望。牧师早起要用一个题目，叫做“上帝的全副军装”。咱拢爱成做耶和华的军队。咱知影伫军队的当中，都有每一个军队的军装，陆军、海军、空军，还有这特种部队的军队，因拢有无相款的军装。上帝的军队，佫较是爱穿伫上帝全副的军装。因为咱现在犹原甲着撒旦魔鬼第三征战，虽然咱甲撒旦在征战，咱无惊，因为主耶稣已经得胜了。阿们，阿们。咱就知影一件事，咱袂使讲咱的主耶稣已经得胜，咱就失落了警醒。咱犹原爱有好的防备，才会落入魔鬼欺骗的圈套。伫雅各书第2章17节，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。这样，信心若没有行为，就是死的。伫遮雅各讲，信心若无有行为，就是死的。雅各并毋是伫遐咧讲世间人咧强调的好所行，是咧讲信心所带出来的表现。咱看起，咱伫圣经的顶面有看到什么？看到亚伯拉罕100岁才得到的后生以撒。咱看起，这是极其宝贝，这是非比什么搁较宝贝。大概伫15岁时，亚伯拉罕接到上帝甲伊讲的话，你就将你的囝到山的所在献给我。咱想到这个，咱嘛感觉到底上帝在想啥？这老甲好人，人一个饲一个少年人，当面对未来时，你却讲爱将伊献给伊，献给咱的上帝。咱会想袂透上帝在想啥，但是亚伯拉罕毋是安尼想，咱的想法毋是亚伯拉罕想的。亚伯拉罕伊知影一件足要紧的事，就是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，伫耶和华的山，伊的确有陪伴。这个老爸，伊就无烦恼，伊犹原带着伊爱带的，带着伊爱带的，到山顶要献囝的时，上帝出声就甲伊讲：伫后壁，伫这个竹仔内面，就有一只羊羔。你掠伊来献祭，唔通伫这个当主的身躯顶有任何一个作为。所以伫遮咱看到，迄个唔是行为，迄个唔是好所行，迄个是指着亚伯拉罕的信心。亚伯拉罕伊相信，这个上帝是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，咱的上帝。
伊有备办，所以伊就放心往头前行。咱看去另外一位，伫基鲁拉合，伊将这个探子，甲伊藏起来，显是一个好所行，毋是咧讲啊，咧可怜即群人，免得互因掠去，毋是。伊是一个真正信靠上帝的人，伊知影上帝的心意，做出这个行动。所以落尾，咱看去城岛，上帝有应允，就是这个家庭是受留落来。所以伫遮咱看去，因为伊的信救了伊。伊深信，伊信的上帝的确会救因脱离这个城岛的灾难。咱若全然信靠耶稣，咱的生命就会改变。咱拢足毋望，咱的命运会改变。你就是爱全然相信耶稣，无别条路。完全相信，咱就完全相信咱的主耶稣，你的命运自然就改。伫耶稣基督内底的人，伊是新造的人，旧的代志拢过去，变做新的。你要用新的生命来经历新的上帝的作为。这个新的上帝就是伊全然相信，所以。牧师要甲大家讲，今仔日在讲的行为，毋是好所行，伊是咧讲到咱对上帝全然的信靠，咱就会看见咱的生命被改变，咱生命的经历被改变，咱的命运被改变，咱毋是搁迄个旧的。咱知影撒旦，伊拢想尽办法，要互得救的基督徒无法度活出圣洁的生活。若有人互贵妇的来甲教会讲，教会就会当处理。教会敬信基督，我靠主的保护，我靠圣神的作为。咱就将迄个鬼界赶出去，咱毋免惊这方面的代志。咱基督徒就毋是惊鬼，鬼看到基督徒会惊，伊会紧走，因为基督徒的下顶有上帝的荣光，所以伫这个所在非常的宝贝，就是咱通知，咱毋免惊鬼。这方面的代志，魔鬼，互咱空爱势利惊的，就是撒旦，伊互基督徒失了疼心，失了圣洁。撒旦互咱彼此论断、相争、袂合合，袂记得咱的心内有耶稣，咱一个一个拢对了。伫这个罪恶的世界内面，咱唔知影，这个主还佫伫咱的心内，咱确实对魔鬼的声音的引导，诚做冤家袂合一，彼此论断，袂记得耶稣基督还佫伫咱的心内，咱就一步一步对了伫罪恶的世界。所以，当基督徒感觉信耶稣足困难的时阵，基督徒感觉信耶稣足困难的时，伊的生活就失落了基督的快乐。信耶稣足困难，伊在感觉的时，伊就袂爱基督。以前是一个足爱基督的人，伊就渐渐袂爱要基督。以前是足爱亲君子参加聚会敬拜上帝的基督徒，
因为安尼就慢慢，无负担，无热情，袂爱去参加，想尽办法在大厝里，也是想足侪理由去外口，无志意要伫迄个所在敬拜主。教会发释放的通知，就拢想尽办法，就来拒绝，想尽办法来甲牧师讲，我袂当。伫遮咱看起魔鬼所用的，就互迄个基督徒会感觉，真做基督徒信耶稣真困难，所以咱就失了迄个信耶稣来的困难。今仔日属主的儿女，咱会当起来抵挡撒旦的军装。上帝知咱的需要，因为咱若无倚靠主，咱就足容易伫魔鬼的欺骗、引诱，陷落伫魔鬼的手里。所以咱就爱穿伫上帝赏赐的全副的军装，有真理的大，公义的护心镜，平安福音的鞋，也搁伫即个所在，咱有救恩的头盔，信德的盾牌，圣神的宝剑，圣神内面的祈祷，这拢非常的重要。牧师就要分享第一项，用真理当作大来下药。伫遮咱看去，咱做伙读14节，预备来。所以要站稳了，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，用公义当作护心镜遮胸。咱爱徛稳，用真理当作大下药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属灵装备的第一步，也是上基本的。咱爱用真理当作大来下药。上帝真奇妙，伊知影咱需要的力，约束的色角啊，咱迄个相扑迄种。因的腰拢下大，就是安尼力会出。所以伫即个所在，咱的上帝伫即个军装的第一步基本，就甲咱讲，用真理当作大来下药。这毋是咱得靠着情感来得信耶稣，咱毋是。咱毋是在靠这个情感，就是咱的感觉。咱若靠感觉，咱常常伫感觉中就跋倒，因为咱的感觉无一定准。咱真侪时阵看一个现象，就马上好决啦。所以伫遮咱知影，毋是靠感觉，信仰毋是靠感觉来信耶稣。信仰是爱亲身来经历上帝，你亲身来经历，你会产生一种的确信，迄个确信非常的宝贝。会安怎感觉耶稣是上帝，是甲咱三甲地地。我家己的老母，伫我去读新学院几十年前，40年前，我的老母中风，牧师妈中风，送病院，病院讲无法度救，伊的脑室的边仔拢是出血，迄是无可能救起来。送第二间。送第三间，
拢想着要互牧师嘛有机会，但是因为我妈妈，伊就是一个专门咧讲收惊，伫阮的厝有阮的道坛，伊爱做伊要做的代志。伊伫道坛做法事的时，煞中风。伫遮，当阮爸爸甲伊送病院，其实医生的看法就是伊无机会咯。但是厝内我甲牧师娘是信耶稣，阮就举起基督的手，招我的大姊小妹，到我的姐夫妹婿，招我的亲人伫病院的迄个大厅的所在，我讲，这个时阵毋是神明的代志，这个时阵是明皇相信的耶稣，阮就叫因，咱拢跪落来祈祷。虽然因袂晓祈祷，伊听我讲爱跪落来，为我老母来求性命。阮就伫病院的大厅，无咧惊边仔的人安怎看，阮一群人就紧跪落来，就祈祷。我就甲牧师娘祈祷，伫迄个病院的大厅。就安尼，甲我的老母收咧，收到加护病房。上帝伟大的作为，伊3日就醒了，无死去，是醒起来。9日就出院。牧师妈的见证，这毋是3句话、2句话来讲真，拢是咱的主耶稣的作为。所以牧师亲目睭看到上帝的作为，袂当无甲因跟归互主。搁较奇妙，我的大姊因拢无信，因就去问卜，摕足者问卜来的符啊，就射到我老母的身躯，射到我的老母的枕头，射到我的老母伊的病床的内面，要靠符啊，要靠因爸的生命，要来帮助我的老母会当恢复健康。拢无办法，血压煞颠倒降袂落来，脑压嘛落袂落来。这个医生屈医师，伊就感觉做戆影，讲是安怎用这强的药啊，拢落袂落来。当我有一个新学院的同学甲我讲，就是伊的身躯顶有真侪这物件。你爱等去甲伊收收的，牧师就甲这个大姊小妹拢讲，今仔日我来顾妈妈就好，所以我就安尼伫伊的枕头、伫伊的门床、伫伊的身躯，摕出一塔的这个符啊，我的老母，迄个血压，当我甲迄个符啊摕起来，伊就完全降落来，到伫正常的所在。这是千真万确的代志，我的目睭看到，我的经律的我的上帝救我的老母对中风无毋茫的内底，互伊伫咱的教会聚会活到86岁，甲煞伊人生，互上帝带转去。咱真侪时阵，咱拢会为着环境拄着困难，咱心就会冷淡，咱的信心就摇拽，咱会怀疑，咱的上帝有听咱也无。这个时上容易陷落伫魔鬼的圈套。这个时代的地下钱庄，这个时代的诈骗集团，欠是拢用这种的方式，伫咱极其软正需要的时，用好听的话，甲咱讲，
直到咱含落伫迄个伊未晓的内面，直到甲咱有诶摕去，已经无咯，佮甲咱青春的拢摕了了。这就是咱看起魔鬼嘛安尼，信主耶稣，毋是靠着情感，今仔日欢喜就来去，明仔载无欢喜就毋去，毋是。咱的信仰毋是情感，毋是感觉，毋是，是咱亲自经历这个搁真搁活的上帝，果然伫咱的当中。所以，咱爱伫真理的顶面装备家己，咱伫上帝话语内面，咱就互伊有根有基，咱爱互咱的信仰毋是靠建造伫人的感觉，咱爱将咱的信仰起造伫上帝话语的顶面，安尼才会当稳固袂摇动。咱的教会新朋友来到位，咱犹原有真济做才会初信课程的栽培伫圣经上帝话语的当中，这个基础的课程，拢会帮助因进入这个信仰搁较徛在上帝伊的话，会互这个新朋友经过人甲人迄个感情、迄个情感，会因为环境、因为所面对的会改变。但是咱若是伫上帝话语的顶面来起造，咱就会稳固，袂摇动，伫这个信仰的顶面。所以咱袂阁因为环境的改变来跋倒，咱更该赢过所有恶者的计谋。第二项牧师要讲的，就用公义当作好心行，热心。14节，咱个读。所以要站稳了，用真理当作带子束腰，用公义当作护心镜遮胸。这讲就用公义当作护心镜，热心。撒旦常常定咱的罪，咱毋是家己定罪，拢是撒旦在甲咱定罪。你看，你像这种人，你会当服侍主吗？你这种人会当做上帝的工吗？就安尼甲咱定罪，互咱软正。但是咱知影一项真理，叫咱得到自由。阿妹，咱毋免烦恼，伫真理的内面，咱得到真实的自由。咱嘛爱知影，咱已经甲耶稣基督同定十字架。所以伫这个所在，咱现在活的毋是家己，是主伫咱的内面在活。咱过来读罗马书第6章第6节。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定十字架，使罪身灭绝，叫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。伫遮讲，咱甲伊定十字架，罪身就灭绝，叫咱无搁再做罪的奴仆。咱准无搁再做罪的奴仆，咱已经伫主内面，咱搁读这节的圣经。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。伫基督内底的人是新造的，是新的。咱搁读搁一节，预备来。但你们得在基督耶稣里是本乎神。神又使他成为我们的智慧、公义、圣洁、救赎。所以咱伫遮，咱属伫主，咱的上帝互咱真做属伫伊，因为对伊来得到救赎。耶稣已经真做咱的义。圣经讲，因为信来称做义，撒旦对咱就无可奈何，因为有耶稣为咱死。
为咱定十字架，伊已经赦免咱一切的辜负，所以咱就唔免惊。咱来读15节。又用平安的福音当作预备走路的鞋，穿在脚上。就用平安福音当作鞋来陪伴行头前的路。咱有穿鞋会行较远的路，脚底嘛较袂受伤。所以咱要行这条信仰的路是久久长长。咱需要穿平安福音的鞋。咱看到魔鬼，伊是用迄个，互咱惊，互咱真济忧虑，惊甲忧虑来攻击咱。咱的心内一定爱知影一件事：主要赏赐咱平安。咱大家人拢穿平安的鞋，所以咱的身躯有平安，咱就无搁再惊。咱读约翰14章27节。我留下平安给你们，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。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，你们心里不要忧愁，也不要胆怯。耶稣将平安给咱，咱就无搁再惊，无搁再忧愁，因为耶稣讲：“我赐予恁的平安，不是世间人赐的。”所以，咱就知影一件最要紧的代志：平安对咱的上帝来，有耶稣有平安，因为耶稣要将平安给咱。阿们，阿们。咱要过来读16节，预备来。此外，又拿着信德当作盾牌，可以灭尽那恶者一切的火箭。就爱摕信德当作盾牌，会当灭尽遐个恶者一切的火箭。而且咱看起，爱摕着信德当作盾牌。咱看起撒旦，阁有一招。就是怀疑，互咱安尼疑东疑西，咱拢会想到什么？咱拢会想到这个哪家这么倒霉啦，这衰啦，这件了，搁来一件，这件了，搁来一件，你的心内会想讲，当我信对信唔对安尼，咱拢会想讲，就来信耶稣，唔是有平安？哪有遮济刷杀遮济代志啦？咱会感觉到底这个上帝是真的吗？所以撒旦的厉害就是伊把这个谣言落伫咱的心内，互咱拄到代志就疑东疑西啦，疑上帝无照顾，无需写几项。魔鬼常常在想什么？咱会当疼人吗？你这种人会疼人吗？你有法度疼人吗？拢用安尼甲咱问。你会无犯罪吗？上帝真正有伫咧无？拢安尼甲咱挑战哦，挑战咱的心。若是伊真的。为什么我会拄到遮济代志？佮问咱，若是真的上帝专能的，这个事哪会发生啊？所以伫遮咱看见什么？咱看见魔鬼就是安尼在甲咱安那交叉，互咱移来移去哦，歹势，真济时阵。因为咱移来移去，就互移就会生怪啦，所以咱就爱注意，咱爱专心仰望这个上帝，袂使有妖疑，妖疑是对魔鬼来，疑东疑西，
咱看去世间人有惊吓，魔鬼用这个妖语放伫咱的心内。咱看上帝话安怎讲？咱来读希伯来书12章第2节。仰望为我们的信心创始成终的耶稣，他因那摆在前面的喜乐，就轻看羞辱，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难，便坐在神宝座的右边。咱就爱记哩一件要紧的事，咱就爱仰望主，仰望这个头到落尾的主，咱爱仰望主。咱爱仰望主，唔通妖疑啦，疑就心怪，魔鬼就甲你抢去，因为咱就是妖疑会生怪，怪你就无平安，咱就求上帝，互咱有平安，互咱有平安，咱的心，所以咱过来读这句话，预备来，我们仰望耶稣，产生信心。用信心胜过撒旦的攻击，并得胜有余。阿门。阿门。所以，咱来仰望咱的耶稣，咱有信心，有信心就赢过撒旦的攻击，会得胜到有存。罗马书第8章35节到37节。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？难道是患难吗？是困苦吗？是逼迫吗？是饥饿吗？是自身肉体吗？是危险吗？是刀剑吗？如经上所记，我们为你的缘故，终日被杀，人看我们如将宰的羊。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，在这一切的事上，已经得胜有余了。阿门。靠着咱的主，伫这一切顶面的代志，拢得胜到有存，阿妹。第3项讲，戴上救恩的头盔。17节咱来读，预备来。并戴上救恩的头盔，拿着圣灵的宝剑，就是神的道。咱知影，撒旦在攻击厉害的部分，就是咱的思想、咱的想法。伊甲看，伊的厉害会互咱灰心，互咱失望，互咱负面的，互咱伫迄个所在所想的拢歹。伊甲歹的念头放伫咱的思想的内底。毋知你还阁会记得圣经犹太卖耶稣，犹太卖耶稣。魔鬼入伫伊的心，毋是伊歹啊，伊管钱管甲足好啊，大家拢有饭通食，也无讲经济无好，看起来伊真忠心。拄啊一个美角，魔鬼入伫伊的心，伊就耶稣甲伊卖出去。拄啊伫即个顶面。伊对头到迄个魔鬼也袂入，拢真忠心。魔鬼入伊的心，伊就将耶稣30两银就卖出去了。亲爱兄弟姊妹，魔鬼就是要来搅了咱的思想想法。咱来读圣经，预备来。你要保守你心，胜过保守一切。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。咱就要保守咱的心，保守咱的心是什么？就是仰望咱的主耶稣啦。咱顾咱的心顾袂牢，咱的心够有遮好顾咧。咱的心无好顾，咱想要甲顾好，咱无迄个气力。但是咱若仰望耶稣，咱若是伫迄个所在仰望咱的主，咱就会当靠主来赢。佮读17节，预备来。
并戴上救恩的头盔，拿着圣灵的宝剑，就是神的道。摕到圣神的宝剑，就是上帝的道。咱袂当干那红尔尔，咱还阁有攻击的武器。攻击的武器是啥物？咱攻击撒旦的武器，都是上帝的话，上帝的话，圣经上帝的话。所以，为什么讲台不断的鼓励兄弟姊妹，爱伫上帝话语的顶面，好好啊，来读，来领受，来坚固咱的信仰。无照家己，咱就照上帝的话。那安尼，咱就会当赢过魔鬼。咱看去主耶稣受试探的时，伊用上帝的话，甲击退魔鬼撒旦。上帝的话大有气力。阿们。第四项牧师要讲，就是咱要靠着圣神，随时多方面的祈祷甲祈求。咱读18节，预备来。靠着圣灵，随时多方祷告祈求，并要在此警醒不倦，为众圣徒祈求。伫遮咱爱想到，我靠圣神来做什么？祈祷。咱爱我靠圣神，随时多方面伫咧祈祷祈求。上帝话是武器，搁落去圣灵内底的祈祷是武器。咱安尼会当来攻击迄个魔鬼撒旦。咱来读圣经路加22章31、32节。主又说：“西门，西门，撒旦想要得着你们，好塞你们像塞麦子一样。但我已经为你祈求，叫你不至于失了信心。你回头以后，要兼顾你的弟兄。”伫遮咱看起，撒旦来攻击耶稣的核心彼得。咱看起彼得伫耶稣基督的祈祷，重新阁徛起来。伊直接讲：“我已经为你祈祷了，叫你袂直到失去信心。”伫遮咱看起，咱的祈祷会重新阁互咱徛起来。耶稣为彼得祈祷，彼得对极其软正内底爬起来。现在犹原圣神嘛得叫咱爱祈祷。牧师逐日多的时间，为着众兄弟姊妹来祈祷，为着众兄弟姊妹病痛来祈祷，为着兄弟姊妹伫财务的突破翻转来用心祈祷，拢一直咧求上帝，医治兄弟姊妹的软弱，求上帝亲自赐福，互兄弟姊妹伫经济顶面无软正，会当安尼，大家拢会成功，拢会当领受极其上帝来的祝福满满。所以咱个读务要知道，预备来。务要知道，神所赐全副军装的真理，不是教义，是主耶稣。伫遮咱知影，咱穿伫上帝所赐全副的军装，是真理，不是教义，是主耶稣。咱毋通想讲遐教义会救咱。咱知影，若是无真理，咱就无法度赢过魔鬼。咱爱有主的真理，真理是啥物人？真理就是咱的主耶稣。咱一定爱有主耶稣，所以咱会通知影，真理毋是教义。
咱来读约翰14章第6节。耶稣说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。”伫这个所在，耶稣讲：“我就是真理，我就是真理。”所以，咱若凭着教义，无法度赢过撒旦呐。咱只有一件要紧的事，咱靠着主耶稣的名，才会当得胜。阿们。这是非常要紧的。无耶稣无得胜，耶稣是得胜的源，因为伊伫十字架顶已经赢过魔鬼。若无耶稣，什么拢毋免去讲。求上帝帮助咱，咱的主耶稣是得胜的主，也是得胜恶者的上帝。咱读最后一节的圣经，预备来。感谢神，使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胜。阿们！感谢上帝，互咱借着咱的主耶稣基督得胜。牧师讲，得胜甲有存。求上帝帮助咱，称治主全副的军装，伫咱的每一日征战，才会当得胜。三甲来祈祷。天父阮的上帝，满心感谢学罗你的圣尊名。你予你的话，成做阮的帮助；你予你的话，成做阮的祝福甲提醒。主啊，无你，阮伫这征战的日，阮无法度赢。阮爱称治全副的军装。也着爱伫上帝话甲圣神内面的祈祷，阮才会当拍赢魔鬼。主啊，我毋是信教义的信徒，阮是信耶稣基督的话，来倚靠耶稣基督的话来征战，来得胜。主，你着坚固阮的心，毋通互阮拍角落即个心。阮用感觉来军队你，愿上帝祝福你的话，也予阮会当甲全副军装，重点伫每一日的生活，一直到阮的生活会当来荣光上帝的名，成做得胜的基督徒，带多人归向你。安尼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